大西雅图台湾同乡会举办了庆祝中秋节晚会活动，邀请了大西雅图地区的侨胞共度中秋佳节，包括驻西雅图办事处处长姚金祥、侨教中心主任陈明勇都前来共襄盛举。晚会活动精彩丰富，让侨胞们度过一个欢乐美好的中秋假期。为了让身在异乡的游子也能欢度中秋佳节，大西雅图台湾同乡会特别举办庆祝中秋节晚会活动，吸引200多位侨胞参加，包括驻西雅图办事处处长姚金祥、侨教中心主任陈明勇都到场共襄盛举。姚金祥处长祝贺侨胞佳节愉快，并感谢同乡会长久以来服务台湾侨胞不辞辛劳。陈明勇主任除了代表侨委会委员长吴欣欣问候大家，也表示中秋节象征团圆，希望侨胞们能凝聚力量共谋福祉。同乡会会长林正明也说明，中秋节同时也是土地公的生日，所以在台湾寺庙也会准备面线，祭拜后分享给民众添福添寿。今天 有大家同乡来，还有处长啊，还有教务处长姚金祥处长，还有这个陈主任，大家都来参加，跟我们祝福啊，大家都有吃得很高兴啊，有抽奖啊，还有这个啊礼品，就是说小月饼，还有这个寿面。因为今天同乡大家都知道，中秋节也是土地公跟野牛的生日呀，啊，大家都玩得很高兴。晚会节目精彩丰富，除了特别邀请许振龙表演客家山歌及史诗吟唱外，另外还有活泉合唱团、儿童合唱团演唱多首脍炙人口的国台语歌曲，以及乐器演奏，更有动感的舞蹈表演和带动唱，现场气氛嗨翻天。活动中也安排抽奖活动，更让现场充满欢乐气氛。同乡会也准备了月饼和长寿面线，赠送给每位来参加的来宾乡亲，祝福大家中秋节快乐，天福天寿，平安快乐。台湾宏观电视王玉凤，美国西雅图采访报道。